Hello， 大家，你今天有动一动了吗？据研究统计，在台湾每10位65岁以上的长者，就会有1位出现有吞咽障碍的问题哦。但我们吞咽的肌肉其实大概在40岁以上就会逐渐的退化了。我们今天要来练习一些舌头、脸颊以及颈部前侧这个食道两侧的肌肉，可以增加我们的吞咽功能，也可以预防呼吸中止症哦。那我们就开始吧 ，Go！第一个动作，我们要让舌头在牙齿跟嘴唇之中画圆。我们会先做顺时针的画圆，让舌头去舔到你的嘴唇跟牙龈中间的最深处，尽量让这个圆当中每一个部分都不要放掉，都舔到这个牙龈的最深处哦，会觉得舌根有一点点酸。接着我们就要反向的画圆，这一次我们会逆时钟的画圆，一样让你的舌头去舔到牙龈跟嘴唇中间的最深处，让舌头可以得到最大限度的活动。这个动作可以有力的去活动到舌头的肌肉。所以你可能一样会觉得舌根非常的酸哦，加油！下一个动作，我们要让上下颚打开。注意，如果您的下颚会有咔咔的声音，或者是不舒服的话，可以轻微的活动就好。或者是直接跳过这个动作哦，主要让你的上下颚往上下打开，让上颚往上去顶上去比较多，而不要把你的下颚往下拉。这个动作可以延展我们上颚的空间，放松我们的颞颌关节。下一个动作我们一样要活动下颚，如果你的下颚一样会不舒服的话，也可以直接跳过这个动作哟。让你的下颚轻轻的往左右摆动，保持你的上颚不动，下颚轻轻的往左右移动。也许你会发现往左边跟往右边的幅度不太一样大。如果你觉得还 OK 的话，你也可以让下颚往左边以及右边画圆，一样要视自己的状况活动哟。下一个动作我们会轮流让你的脸颊充气，轮流的让你的左边脸颊以及右边脸颊充气，所以你可以鼓一口气在嘴巴中，然后轮流把它们推到左边的脸颊，以及再推到右边的脸颊。这个动作可以有效的活动我们脸颊的肌肉，并且打开口腔里头的空间哦。同时它可以稍微的延展到我们颈部后侧的肌肉。下一个动作我们会来回的说一跟吁，然后尽量让你的口型做到最大。说一的时候，让你的嘴角往左右两侧延展开来。吁的时候，把嘴唇集中到中间，缩成小小的，一样轮流来回数次。这个一吁的练习还可以有效的训练到我们的苹果肌哦，就是微笑的时候会使用到的肌肉。下一个，我们回到舌头的动作，我们会让舌尖去找鼻尖。让下巴往天空延伸，再把舌头伸出来，让你的舌尖去靠近鼻尖。当然，如果你的舌头是真的可以碰到鼻尖的话，
欢迎你在下方留言告诉大家，这个是一个非常奇特的特殊的专长。那当然不是每个人都可以碰到鼻尖的，所以就尽你的能力让舌头往鼻尖靠近即可。接下来我们要反向的延展舌头，这个动作也可以帮助我们排毒哦。这个动作是瑜伽里头狮子式的动作来改良而成的，让你的舌头整个往下延伸出来，眼睛往上看到眉心处，轮流来回，尽量的把你的舌头伸到最长最长最长，可以加上嘴巴哈气，顺便帮我们的体内做排毒。接着下一个一样是舌头的运动，让你的舌头往斜上方延伸，将舌头往前微微往上延伸出来，所以你会感觉到舌头是有力的。接着让你的舌尖好像要去靠近左边的眼角，回到中间之后，再让舌尖去靠近右边的眼角，所以让你的舌尖往左斜上方跟右斜上方的方向延伸，你会感觉得到舌头有力的被运动到。下一个我们又回到了嘴唇的运动，会让你的嘴巴嘟起来，往左右摆动，把嘴巴撅得小小的，然后摆往左边，摆往右边，轮流来回。有的时候你可能会觉得往左跟往右的幅度会有一些差异，那觉察了这件事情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稍微去做调整，尽量让往左边摆跟往右边摆的幅度是差不多大的，可以调整两边的不对称哦。恭喜你又完成今天的练习咯。最后我们来做一个呼吸的练习，放松颈部的前侧，双手食指互扣来到下巴的位置，吐气的时候让手握拳，手肘也并在一起，把下巴推往天空，嘴巴可以发出像嘘的声音一样把气吐光。借由手握拳，让你的脖子前侧延展到最多，打开颈部前侧的肌肉跟皮肤。我们再进行2到3个回合哦。好，不知道你做完这几组动作，身体的感觉是如何呢？那我自己是感觉是舌头变得非常的有力，工作紧张咬紧的地方它就会被延展跟放松，然后颈部前侧也得到舒展。不知道你感觉如何呢？欢迎在下方跟大家分享咯。那希望你喜欢今天的练习，会对于平常可能有打呼的朋友也是非常有帮助的哦。持续练习，然后一起照顾我们的健康。那我们下次再一起练习咯，拜拜。